黃思佳寶媽伴亦彼此大聲溝通，很自在。黃思佳跟媽媽布蘭妮、林碧霞時常在節目上分享母女相處之道。兩人看似愛拌嘴，但黃思佳說，其實媽媽從小對她超級嚴格，若不服管教就得吃上一頓毒打。而她出身法學世家，爸爸是律師，弟弟也是學法律。身為家中老大的她偏偏選擇一條難走的演藝路。布蘭妮覺得母女關係可用愛恨情仇形容，黃思佳認為與媽媽的互動就是相愛相殺。即使生活上常有意見不合的地方，總是得互相退一步。例如布蘭妮常常不聽黃思佳的規勸，最後出醜又不能真的對她生氣。我媽真的是很樂天，得靠身邊的人幫她上緊發條，像教官一樣督促她，但她又叛逆，嚮往自由，覺得自己的發光發熱就被我們嬌惜。因此母女時常會比較大聲溝通，常被外人以為他們在吵架，不過這對他們來說是再自然不過的事。布蘭妮對孩子的愛展現在行動上，黃思佳當年常常半夜拍戲，布蘭妮徹夜在旁陪伴。有一次，黃思佳疑似半夜拍戲撞鬼，半邊手腳全麻了，緊急送急診都找不出原因。我還背了一大堆儀器，結果檢查都沒用。我媽就突然看我，問我是不是遇到好兄弟，要我念阿彌陀佛。我就死馬當活馬醫，念完以後，麻痹感就從頭退到腳，這是讓他們母女印象深刻。當晚回家路上一句話都不敢說。雖然媽媽時常失控，但黃思佳不得不佩服媽媽的智慧，開玩笑說，若沒有她，我可能半邊身體還在麻。黃思佳出道至今，經歷許多大風大浪，布蘭妮從擔心到放心，也替女兒驕傲。一路走來我很欣慰，她都報喜不報憂，我也要替我女婿說話，她非常愛自己的家庭。黃思佳期許更專注喜歡的事，顧好家庭，用正面心態面對外界各種質疑。